你是三界之尊，第一强者吗？所以你一定不会有事的，对不对？东方青苍，求求你醒过来好不好？只要你能醒过来，你以后不管怎么凶我。 骗我，我都不会生气的。求求你，不要抛下我一个人。

别哭了，我不是哭，我就是高兴。你渴不渴？我去给你弄点水。你，呃，已经没事了，你还不知道吧？我的心竟然可以起死回生，说来也奇怪。 为何我的血会有此奇效？你还有心思想这些？以后不许驱血救人，包括本座也不行，听见没有？伤得这么重，你还有力气生气？我是自己愿意这么做的。 一点也不疼，真的。为什么要娶我？你不是一直想回家吗？反正反正也回不去了呀。你娶了我，才是真的回不去了。到底为什么？ 先不说这个了，你饿了吧？我去给你弄点吃的。 啊！<laughs> 海施主带去莲花碎器之人，竟是这般痛苦。元神残缺，怨念深重，无法安息。这其中有月族，也有仙族的元神，难道说那三千仙兵之死，也是海施主所为？诸位，请放心，请暂且忍耐，我定会想出办法。 净化你们的怨念，了结痛苦。